第三艘075建造中确认，巴西人民各持观点，值得深思。日前，福布斯网站转载使用了一张卫星图像，称从中能够分辨出我国第三艘075的施工情况。图像中，我们已经可以看出075的轮廓，同时还看到了首舰和二号舰的所在位置。网站表示，照这个速度发展，中国明年就将拥有美国航母的舰队编制，速度甚至比美国舰队建立的速度更快。美国当时建造美国级突击航母迪利波里号也花了2年零10个月，近3年才装好，而今中国不到3年的时间里已经着手第三艘两栖攻击舰的安装工作了。此消息转载到巴西网站时，广大巴西网友就有话说了。大部分网友将我国的快节奏军工生产与经济发展相联系，他们认为国防与经济直接相关，甚至决定了中美之间的输赢定论。在美国，今时今日经济方面本就有些捉襟见肘，还不计后果地给军事建设划拨更多的财政预算，以期重新恢复美国的经济军事活力。有人表示，这样不可持续的财政拨款并不可取。他举例了绝症患者为保持生命体征而注射肾上腺素，这样的生命力是短暂的，药效过去时情况可能更糟。更有人指出，美国减少失业人口补助，只为了增加军事建设支出。对比他有一个贴切的比喻，短毯子就是这样遮住头露出脚，可以说将美国当前左支右绌的狼狈局面描绘得惟妙惟肖了。尽管有人指出，中国之所以没有像当初苏联那样与美国强行匹敌军事力量，是因为怕和苏联一样忽略国内人口供需，而导致国家机器运作崩溃，当即就有人站出来说，中国与苏联存在本质不同。他们认为我国通过大型工程建设来保持经济活力，保证就业，另外积极参与世界经济也是有助于稳定国家基本形态的。以上都是颇为理性的分析与论证。有一位较为感性的网友就很直接，没有长篇大论，他说中国势不可挡，简单的语句清晰总结了我国当前的发展状况，也显示出未来我国的发展趋势必将以独有的中国速度赶超美国这一世界大国，且经济民生落不下，这一点是周期性金融危机的资本主义国家所难以企及的。综上所述，中美之间的军事抗衡从来不单单是军事力量的角逐，国家各个层面的力量水平都涵括在自变量的范畴。正如贸易战从来不是完全只在经济领域发展，美国无所不用其极地想遏制中国各方面的势力增长，也不单纯是某一方面利益问题，而是放在沙盘之中衡量演算所得的结果。因此我们也要全盘考虑，见招拆招，才能在中美议题中笑到最后。